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将一路北上，到达本次旅行的最北点天空岛。这也是这次旅行中单日车程最长的一天，大约得驱车近6个小时，途经格拉斯哥、威廉堡。中间休息，我们还将打卡美丽的洛蒙德湖。那废话少说，我们现在就启程吧。我们现在开车经过格拉斯科，在南下的路上再来打卡这座城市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湖边小镇拉斯，据说这里是欣赏洛德蒙湖景色最好的地方，就在这个位置。这里还有冰淇淋车，小朋友们应该会喜欢。今天虽然多云，但湖景还是不错的，有人在湖上划船，还有人在玩桨板运动。我们飞起来看看。洛蒙德湖位于苏格兰中西部，介于高地与低地之间，面积约71平方公里，是苏格兰最大的淡水湖，被誉为是苏格兰高地的门户之一。它不仅自然风光壮丽，还拥有丰富的历史文化内涵，是苏格兰国家公园的重要组成部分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这里很多农家用的都是这种黑色片状岩石垒成的围墙，非常有特色，这叫干石墙。建造用的是当地土地开垦时就能随处捡到的片麻岩或玄武岩，靠人工堆叠，重力与巧妙结构固定，不用任何砂浆或胶合剂。这是苏格兰的传统技艺，已有数百年历史，是其文化遗产之一。我们来这家小店吃个午饭，休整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继续往天空岛开。这一路都是沿着洛蒙德湖走，景色非常不错。过了洛蒙德湖，我们就进入了苏格兰高地，看窗外景色立刻变了模样。这是因为我们刚刚穿越了苏格兰最重要的一条地质分界线——高地断层线。景观从温和的田野牧场突然变成了壮丽起伏剧烈的高山峡谷。我们现在经过的地方叫格伦科，据说这里是电影《勇敢的心》的取景地之一。过了这个铁桥，我们会经过小镇威廉堡，它被称为是苏格兰户外探险之都，也是前往本尼维斯山和天空岛的重要中转站，是很多自驾、徒步、火车旅行者的热门落脚点。网红的哈利波特蒸汽火车之旅也从这里出发。该火车途中会驶过著名的格伦芬南高架桥，就是哈利波特电影为 Hogwarts 快车取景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就到了天空岛大桥，这是连接苏格兰本土与天空岛的关键交通枢纽。它于1995年通车，在此之前，游客和居民只能靠轮渡来往天空岛和苏格兰大陆。我们现在到了波特里，这里是天空岛的交通与行政中心。这港口的彩色屋牌正是波特里小镇的明信片。我们俗家说这是最接近天堂的地方哦。你看这个小景。好，我们终于到了天空岛最具标志性的自然地貌之一——斯托尔山的老人石。这就是上山的路线，去老人石距离倒不远，但是地势陡峭，比较有难度。今天天气阴冷，还有点下小雨，但是俗话说得好，来都来了，怎么也得爬一下吧。老人石是一块近50米高的巨大岩柱，
竖立在陡峭的山坡上，因为它外形像一位弯腰的老人，因此得名。爬了没一会儿，就感觉到登顶无望，还是飞吧。电影《普罗米修斯》中开场的外星人场景就是在这里取的景。当地的盖尔人还流传着这么一个传说：很久以前，一位巨人和他的妻子住在这山上。某天，他们在晨雾中散步时，太阳突然升起，他们被阳光石化，就化作了老人石和周围的巨石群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天空岛一游就到这里。下一集我们将转头南下，到达格拉斯科，并去看看苏格兰最壮观的历史城堡之一斯特林城堡。不想错过的话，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